我们先来修一台这个笔记本，说 A1502 的机器已经去维修过了，但是说没有修好，完了说要么就是 CPU 的问题，要么就板坏掉了。他说只有2个选择，你要么换板，要么换 CPU。但是今天这个机器呢，到了我这里来了，到底我是给它换 CPU 还是换主板呢？用手机维修的思路来修笔记本，通过手机维修的思路来做跨界修复笔记本以及 iPad 以及无人机，到底又行不行呢？来看我的视频。 CPU 是没有动过的啊，先上电啊。这个充电你看有没有电流？没有。那如果说不升压又没有电，而这个机器又没有 Type C 电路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要围绕这个输入供电来检查？我们先测量啊，我们先测这条有个输入端有个保险丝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把电断掉它，我们可以测一下它的阻值是多少，也没有问题。我们再重新插上电啊，测这个地方。好，再看这条0伏，好0伏，那它为什么这里没有电压呢？既然测不到电压，那当然我们是要先来测它的阻值。首先看看这条线有没有漏电啊？哎，这个线漏电，来3点多伏。那么这条线短路会引发所有的供电都没有。我们到背面的有一个51980的这边短不短路？来，这边是短路的，这边不短路。好，也就是说经过这个管子它也短路了，这里也短路。现在开始上热成像，这个位置是显示座，问题已经锁定，剪切了啊。刚才发热的位置在这里，就它了。阻值是不是 OK？ 短路了，来看一下有电流没有，老铁们，19伏了，500多毫安 ，OK 了，完美修复啊。电流是19伏2.3安，但是这个位置烧的话，又怕它烧什么呢？烧显示，但是还没显示哎。我们不装电池，看它能不能开机，但是确实没显示啊。但这个 CPU 已经有热量了，那又是什么原因导致这个机器它又没有显示呢？来，我们一起来测一下这个地方，没有电压，3.3，0，我们把风扇装上，看它到底转不转啊？别等下 CPU 确实也烧了就麻烦。风扇已经在转了，风扇转按道理来讲是开机了的。打开手电筒，用手电筒去照，手电筒照的时候里面它有字，代表这个机器还没有背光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修背光了，这就是连环故障了，对不对？哦，我知道了。来，你们看啊，这个角是第一角就是背光，有没有 ？OL1，代表这就没问题。那如果没问题，那这个机的故障就好说了，那就是这个座子的问题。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把原有的线路先把它挑掉，飞线。Later。好，现在就见证奇迹啊！来了，老铁们看到没有 ？OK 了，好，已经走进度条了 ，OK， 完美，机器我已经成功修复了。所以你们看我跨界维修，是不是也同样需要维修用思路，减少走弯路，精准锁定故障，才能修好天下设备。所以你看我们这台机器，从拿到手上怎么检查是一步一步的，通过测量某些点能够证明哪里问题。这个才是最关键的，完再通过这个问题，我们去查找和锁定故障点，最终才去维修，就这么回事啊。